第七个项呢，还是讲我们的教。在注解里面说，它叫做足夫高好相，夫者足背也，足背高起而圆满者，这是讲的脚背了。所以佛的脚背呢比较高。再看参考资料，也有介绍，它还有别的名称，也叫做足夫隆起相，足夫端后相，足夫高平相，即足背高起圆满之相，乃佛于因为修福勇猛精进感得之相，表利益众生大悲无上之内德。看来佛要得到这个第七种相也不容易啊，因为他在因力当中呢很认真的修福修行呢，非常的勇猛，非常的精进，他没有一天呢中断的。第八项呢是讲到这个腿部了。注解里面说，聂如鹿王相，聂为骨肉，佛之骨肉先缘如鹿王者，这个骨就是指的大腿。在参考资料里面解释，这种相也叫做蒜如鹿王者，又作鹿王蒜相。这个蒜就是我们一般常说的小腿肚子。大家有没有看过鹿啊？你有没有到过野外看那个鹿奔跑的样子呢？一般我们在动物园里面看到鹿嘛，那在郊外哦，那个鹿奔跑非常快。它为什么跑那么快？他那个腿肌肉非常发达，他一旦碰到那些凶猛的野兽来追捕他的时候，他就拼命的跑啊，躲闪了。下面的解释，即骨骨如鹿王之纤维。哎呀，如果讲这一个相的时候，我们如果能够讲堂有一只鹿就好了，他就可以仔细观察这个鹿啊，他这个腿部的的确确啊跟一般的动物就不一样。先就是细，圆就是圆满，那鹿王呢是说鹿中之王，他是这一群鹿的首领，所以鹿王这个腿部啊就比其他的鹿呢更加的好看。一般众生呢、到哪一道去投胎呢，有两种业，一个是隐业，一个是满业。像我们人能够得到人身，隐业就是五戒十善，把我们拉到人道投胎。为什么大家的相貌富贵不相同呢？满业不一样嘛，也就是布施大家做的不一样。三种布施，财布施、法布施、无畏布施，大家过去生中啊都修的不同，所以这身的受用呢差异很大。那么这个相好的业因，这里也给我们介绍了，系往昔专心闻法演说所感得之相。想不到在讲堂里面听善知识讲经就能够得到这个好相啊。但是要得到这个好相，您可要看清楚啊，是在讲堂里面听经，您可要怎么听呢？专心呢、那我们现在听善知识讲经有没有做到专心呢？人是坐在那里，心里面在干嘛呢？一边听一边打妄想，那这样子得到的效果就不大了。所以一定要做到专心致志，佛经里面讲谛听，谛听。在现前这个时代，为什么寺院庵堂里面呢这个做金忏法会的人
很多。而讲经说法的情况呢，就比较少了。法会嘛，几个人做啊，一堂佛事完了。这个呢，还比较容易啊，把它做好。可是要讲经不容易，因为讲一部经呢，不是一堂课就能够，很快的讲完。那讲一堂课就讲完，那是讲的很简单，很简单。讲一部小经，至少也讲五六个小时。那如果讲一部大经，那时间就久了。所以我们在这个时代就看到，一些人他觉得弘法这个事情呢太辛苦了，时间太长了，而且效果呢也不是很大。尤其是看到现场听众才一两个人，他讲不下去啊。那做法会就不一样了。你看昨天我们三十七念是不是？三十七信念就人多了吧？现在讲堂几个人？今天算是人多的，四个人。平常几个人呢？才两个人。两个人要不要照讲呢？要讲。我们看得很清楚，现场人很少，可是在网络上的人就多了。还有呢，把它录下来以后再挂到网上面去，那这个影响力就更大了。所以我们呢，不要在乎啊，现场到底多少人。当然人多很好，一切嘛随缘呢。就算是讲堂没有人，那法师还要不要讲呢？还是要讲。人不来，有其他看不到的众生来。一般这个话我们都不讲。